很多人说我总是带贝贝出去玩，不带二驴出去。今天我们就把二驴带出去玩一下。二驴，走。其实不是我不带它出去，二驴是个走地鸡，而且跑远一点它就自己飞回来了。我主要担心它的安全，所以不带它，怕它在地上被猫吃了，也担心它飞丢了。又飞回去了，带不走它。走，出去玩，飞得可快了。哎，又飞回去了。快上车回学间检视了。怎么又飞回来了？现在有点不好带，它想洗澡，让它先洗个澡，然后洗完了，羽毛晒干了，我们再尝试把它带出去玩一下。没想到洗完澡之后的二驴还是不出去，在这儿捡垃圾，准备拿去做窝了，估计。真二啊，这。我看你要转多久，估计有点大，还捋不顺，所以就转来转去。要么就是那个纸挡住他的视线了，他看不到前方的方向。切，就弄了这么一小块儿。能不能不要做窝了？装逼啊？装逼好，你是谁？还有我是谁？你是谁？又爱咬人，又爱做窝。我们怎么把它带出去呢？想个办法。所以我决定把它抓着带出去。哎，先摸一下。哎呀，走吧，抓着带出去，还救命！救命啊！带你出去玩儿。哎呦，咬人真受不了。哎呀，怎么又开始洗澡了？哎，看来今天想带它出去玩有点难呢。综合考虑，我最后还是放弃带二驴出去的，因为我发现了它只爱做窝，还有咬我的手指，还有洗澡。你就天天待在你这个家吧，啊，滚下去！你看，就这样它都不放，你们就说气不气？